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不想工作只想手作，我是 Zoe。 之前的房间收纳影片里面介绍到了我的印台们，那蛮多朋友想要看看我的印台有哪一些。刚好最近有收集完全套的 Versa Magic 水滴印台以及豆豆印泥 Sola Mame， 那我先来介绍这两款印台的特色以及教大家如何做色票这两本，我们开始吧。好，不过色票是什么呢？盖子上面啊，他们虽然都已经有标示印台的实际颜色，不过印刷出来的跟实际上还是有小小的落差。像是这个是81号，乍看之下是这个颜色，不过它盖起来像是这个颜色，印台上面颜色跟这个标签还要再浅一点点。所以呢，每次要挑颜色的时候，总不能就是全部都先试盖看看颜色吧，所以提前做好色票可以让你更方便选择颜色。基本上呢，大家做色票都是做那种一大张的，不过我自己喜欢做成像这样子一本小书的模样。好的，那这个 Versa Magic 的水滴印台非常的厉害，它可以盖在各种材质上面，有无酸纸啊、纸、照片、陶瓷、木材、皮革，还有勒索片上面。其实月猫的水滴印台呢，总共分为三个系列，这是其中一个，另外一个呢是这个系列，还有一个其他的系列，之后有机会再和大家做介绍。这个笛子呢，就是我用 C6 的刀模所裁切出来的，就是这个，这是做成小书的刀模，其中这个大的。那这个刀模裁出来之后合在一起就可以变成一本小书，大家也可以用剪的也没关系。那这个步骤呢，等等会教大家怎么做。好，我们先来看它的颜色。那第一面这边呢，11、12、15，然后3136都是比较饱和，在深色的纸上面也很显色。不过呢，31、34、35这颜色就比较轻柔，那整组水滴印台的黄色系这三个呢都在里面啦。好，第二页是绿色和紫色系，不过它们名字都很梦幻，像是这个夜空蓝或者是红砖色，很漂亮。不过看的名字的时候都可以理解它到底是什么样的颜色，等等介绍到豆豆印泥的时候，大家就会知道说什么叫做看了名字也不懂颜色的状况了。好，因为时间不多了，我怕影片讲完我就30分钟，所以我只会挑一些我爱的颜色说。第三面呢，这边是绿色系跟奶茶色系，第四面是粉红色和蓝绿色系，最后一面呢就是黑色、白色以及剩下的两个奶茶色。那这个82号呢，我真的非常喜欢，它是小麦色，是我在其他印台上都没有见过颜色，所以呢我就拿这个颜色做成封面了，非常可爱，百看不腻啊。那这个封面的图呢，我是用 Kodomo no Kao 的文具水晶章。那我在之前影片有说过啊，现在的文具印章超火红的，就是我之前有用这组木头章来盖出我的水账封面，不过他们现在推出了一组都放在里面的水晶章，而且这个价格才1320块日币而已。那这个一个木头章呢，就差不多350日币左右了。不过当然质感还是木头章比较获胜，在这个水晶章上面呢，你就可以一次拥有你所有要的道具。我把所有长条形的笔类呢都盖在这上面，后面就是一些文具，我真的觉得非常的喜欢。好，我们看完了水滴印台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豆豆印泥。前阵子豆豆印泥刚推出的时候，各大文具店都进了它，那时候我也买了一组，那直到最近我才把剩下的8组给买回来。为什么豆豆印泥会这么红呢？先来看看我盖的色票吧。那这个色票还没有把它合成小书，之后会教大家怎么做。那豆泥的颜色啊和名称都是来自于日本的传统色，日本的传统色总共有465个颜色啊，目前豆豆印泥只有36个颜色，很期待他们可以把它全部出完。豆豆印泥呢，它是4个颜色为一组来卖，那其中4个颜色呢都能够完美的搭配，就像这个包装上面一样。那这些名称呢都非常有意境，像是这个落色，要不是有豆豆印泥，我可能永远无法理解落色到底是什么样的颜色。好，我们来看一下我盖的色票。这一组呢是401、402，豆色之中呢，我最喜欢的一组颜色就是这组402了。
402最主是蔷薇，然后薄墨、柠檬跟翡翠这几个颜色啊，乍看之下有荧光的感觉。而且这个薄墨跟柠檬颜色怎么这么搭啊，从来没有想到这样子的搭配。接下来是403以及404，我们可以看到403跟404之间的这个梅竹，它其实是介于黑色和咖啡色的中间，我非常喜欢这个沉着的颜色。接下来是405和406这一组颜色呢，405这组颜色它非常的纤细又微妙的感觉，搭配在一起好高贵好优雅哦。好，这组呢是407和408，最后一组就是409。那这组很多人觉得它的相近色很多，但其实我觉得细看它们每一个颜色都很有自己的特色，不会说谁被谁取代，我觉得全部入手就对了。好，我们看完所有的颜色之后呢，我们来开始把痘痘印泥的色票变成一本书吧。大家可以看到每页中间都有两个洞，因为它原本一开始的设计呢是想要用缎带绑起来，不过我自己个人比较喜欢贴起来之后外面再做成像这样子的书背方式，所以我们开始吧。好的，我们来开始做这个封面吧。那我们先把每一页都折起来备用着，之后呢再按照它的顺序排起来。然后呢很简单的，就是这是第一面，第二面的背面跟第三面的第一面粘起来，彼此类推。开始来做封面和对面的设计，我要用口多莫诺卡奥的水晶章来做，我要盖这个中间的看板在正中间，这边我要用401这组的黄枯草，大家要注意哦，在用痘痘印泥的时候要轻轻的拍在印章上面，因为印泥的面积不大，太用力的话就会爆水，轻拍的话就算墨水不够你都还可以再补充哦。那看板的旁边呢，我要用花朵来装饰，不想要抢走中间的风采，我决定要用405号这组的象牙色随机的盖在封面和背面。中间我想要两个缤纷的颜色，所以要用满版的便条纸来帮我盖住我不想要刷到的范围。像这种满版的便条纸文具店就有卖咯，超级好用。这边呢我要用408的莲、萌葱、黄土三个颜色来染色，再拿出我们出场率很高的刷子，这个刷子在大创也可以买得到哦，只不过质感就没有到非常好了，一样轻轻的多次刷上去，尽量让所有的颜色都可以融合。好的，我们均匀刷完颜色之后，我们就要来把看板的木头部分填上颜色啦。我这边呢用了水笔，一样用401号颜色的黄枯草，你可以直接用水笔来沾取印台，或者是用印台挤出一些墨水在塑胶板上面沾取，我个人是推荐方式二，因为这样子颜色会比较饱和。好，那看板上面就是画叶子啦，
我上下呢都用404号色组的孔雀盖上颜色。孔雀这个颜色很像是蓝绿色，感觉很适合搭配金色，很高级的颜色。中间呢再写上手拉妈咪，虽然我的字没有很美，希望大家不要介意啊。好的，接下来我要用405号组的鹰的颜色盖上叶子在封面和背面的部分。我们背景再做上小小的装饰，我觉得这组水晶章真的很实用，因为我个人很喜欢充满了花草或者是有英文句子的水晶章，简简单单的搭配在一起就非常的好看。接下来我们要做书背咯，可以看到有装书背跟没有装的感觉完成度差很多。我要用之前在三本纸业买到的纸样，我觉得这个土黄色还蛮搭这次的色系。有人也喜欢土黄色吗？因为我觉得好像不喜欢土黄色的人蛮多的。好，我们裁好差不多的尺寸之后呢，背面再粘上双面胶或者是白胶都可以，再粘到你的小书上面，之后就大功告成啦，大家辛苦了。就到这边，如果喜欢的话可以跟我一起做这个色票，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按赞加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下次再见，拜拜。